都是非常著名的一些粤语歌，虽然不是邓丽君的歌，但是我想在场的观众朋友们一定都非常希望听到他们。大家看看有没有自己期待中的歌？因为这些年呢，在广州出了很多发烧碟，我也是非常的承蒙各位发烧友朋友们的喜爱，然后出了3张的纯粤语的发烧碟，在这当中呢，学习了很多我小的时候都没有学过的粤语歌，也是因此呢，就越来越喜欢唱粤语歌。这一组串烧作品送给大家，谢谢。会不会唱？未盼佢在手，我得到沒有，沒法解釋得失錯漏。剛剛聽到夢到別更改，不知難追究。
心中熱揚，如流垂淚，期望可體恤兼見諒。你身離別你，路也許孤單得漫長。一瞬間，太多東西要講，可惜即將在各一方，只好深深把這刻將凝望。來日縱使千千闕歌，飄於遠方我路上。來日縱使千千萬次，難過今晚月亮，都比不起這宵美麗，完全不可使我更欣賞。因你今晚共我唱。谢谢大家。好的，那么刚刚呢，我们的吉他老师 David 老师给大家刚刚表演了一首歌曲，是不是？我们吉他老师其实是非常非常会唱。